防疫期间，许多生活习惯被规范约束，大家都闷坏了。瑞穗乡生活美学协会因此特别的向上争取，开办素描研习课程。社区乡亲民众踊跃的参加，从未摸过素描笔，也从未学过画画的成员们，各个素描作品都惟妙惟肖。不仅老师们，学员们也都惊讶的表示，从来不知道自己如此的有素描绘画的天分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国内新冠肺炎疫情因国防部潘石屹而延烧，大家人心惶惶，社区居民关掉电视，拿起了素描笔来素描画画，舒压平静心情。就是要认真啦，要有耐心啦，最重要最重要啦，因为没有学过啊，就体验一下。瑞穗乡生活美学协会有鉴于防疫期间的压力无处宣泄，特别向上争取获得乡公所支持，开办了这一堂素描研习课程，社区乡亲民众都踊跃参加。如果很爆炸的时候，我们学习的这个画画可以静下心来，会增加我们的生活情趣。就是这样，以前还没有，就经过哈，这个熏陶，就慢慢的学习。在老师细心的指导下，从未摸过素描笔，也从未学过画画的成员们，从最基本的画线条、运笔到物件素描，进步神速，素描作品惟妙惟肖。不仅老师，学员们更是惊讶于自己从未发掘过的绘画艺术天分。就好像现在一样啊。这里只有那个两条而已啊。看见社区民众踊跃参加，也从中挖掘自己的艺术绘画天分。协会理事长林玉梅高度肯定，也希望在防疫期间借着素描课程纾解压力。艺文活动办得非常的少，那我们希望说在我们这些乡多办一些有关于艺文文化方面的活动，提升了我们这些乡民的一些生活的品质。素描研习课程从开业至今已经上了第四堂课，学员们从基本的线条运笔到实物素描，各个展露无限的潜能，也笑着说参加素描课之后才发现自己也很会画画素描，自己感到非常有成就感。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。